带外地朋友来吃贵阳人德外吃的烧烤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一开始我以为就一烧烤，没想到杀伤力这么强，太香嘿！今天给大家探的这一家呀，不仅好吃，而且性价比也很不错哦。实打实的炭火烧烤能不好吃吗？如果你吃他家不知道怎么点的话，跟着我们点一个团购也是不错的。如果你是酒门人的话，直接到店单点，他们家啤酒可以随便喝。这个羊毛啊，我也要推荐你们薅。对虾9块9，蒜蓉花甲9块9，花素菜的价格吃荤菜真的一定要点。这个鸡皮啊，一定要烤干才好吃。鸡皮裹上我们的蒜香辣椒面。锅打的好处啊，就是啷都可以放进去，有没有再想吃放大版的铁板烧？看一下这个分量的话，还是挺不错的，产品也不单一。在等烤肉的时候啊，可以来先嗦一下小龙虾。你看这个小龙虾的个头还是挺不错的哦。食材新鲜是它的基本，这个蘸料好吃才是它的灵魂。这个清明折耳根啊，有一股泰式的口感。别人家的生菜啊按份卖，他们家的生菜随便吃。妈呀，这个东西看起来太香了。